此前，欧女士反映，6月21号在杭州九堡一家家具店花800元买了一张百兰尼斯床垫，尺寸是1.8米乘2米。平时她和9个多月大的宝宝一起睡，不到1个星期，床垫就发出异响。她希望家具店退货。我180斤，还是刚刚生完孩子是吧？对。好，那床垫上您帮我们试一下，您躺在哪个地方或者坐在哪个地方，它声音是最响的，给我们试一下。侧面。你看它声音很响，还有这边尤其是您的都是体重是吧？对，你看。其实就像他这个体重是不适合买那个床垫。对，你当时也建议过的吧？建议过了，我很害怕的。这个人我说我要便宜点，你怎么？那便宜点嘛，我根本这个便宜。你没说你体重多少斤？当时店里其他同品牌的啊，更好一点的你也看到了。我也看了呀。那当时你有没有考虑这些更贵的呢？我当时没有，因为他没跟我说这有质量问题，会有异响。床垫的生产厂家是江苏富诗曼家具股份有限公司。当时工作人员在电话里建议，可以把床垫搬下来，平放到地面进行测试。欧女士表示，主卧面积不大，没有空间可以平放床垫。18号上午，厂家负责人从江苏赶到了杭州，他向记者展示了一段手机视频，是前2天拍摄的。画面记录了经销商殷老板和安装师傅赶到欧女士家进行试验的情况。当时他们把那张床垫从主卧搬到客厅，平放到地面上。安装师傅和欧女士的婆婆在床垫的4周和中间轮流踩踏或者坐下。从这几段视频中没有听到明显的异响，而安装师傅坐在床架上的时候，随着身体晃动，床架发出了声音。把那个床垫，抬下来，抬到平整的地面上试，是没有声音的。就是中间两边整个地方都试了，而且还2个人站在上面跳都没有声音的。师傅又单独去坐到了那个床架上面，是的，试了一下。是的。他坐在床架上是个什么情况？就是吱嘎吱嘎的响。那天他们经销商来试的时候呢，没看出那个床垫有问题，说是你家的床架可能比较松。婆婆试了4周的周边是有声音的，中间是没有的。那这又怎么说呢？今天我们到你家再来试一遍，方便吗？今天不方便呀，你们来的太晚了呀。我说11点钟我要出来，我老公夜班要睡觉。记者想和欧女士另约时间，她表达了家人不希望再上门测试的意思。厂家的谭总对此表示理解。对于此前试验床垫的过程，欧女士和谭总有各自的看法。至于经销商殷老板之前提到的体重，厂家的谭总表示，这个说法站不住脚。里面是独立弹簧，就是一个一个穿起来的。最大的承重能力就是2个成年人没有问题的，就是大概重量相对应大概是多少？400多斤都没有问题的。这样一张弹簧床垫它的使用寿命大概是多久？15年，这是内部结构可以使用15年。厂里大概什么时候推出的一个产品，卖了几年了？有没有类似的这个？这款床垫应该是卖了3年左右，都没有说有异响。关于事情的解决方案，谭总和欧女士表明了各自的态度。要么就给我退掉，因为我确实反映是在7天内无理由可以退款的，对不对？如果他们觉得拆开了卖，然后不好卖，那也可以，我俩一人一半都有责任。然后他给我一半，退我400。如果是我们床垫的问题啊，我们肯定是无理由给他退掉的。如果不是我们床垫的问题，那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肯定也不可能说无缘无故给你退掉的。谭总表示，他会再跟欧女士进一步沟通，争取妥善解决此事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